呢？这么着急？春天到了，你是不是该带我们去春游了？对啊，我今天就想去。好，今天就去。妈妈先去给你们准备一下春游美食。耶！现在正是小龙虾的季节，就先来做个蒜蓉小龙虾吧。冷锅热油，葱姜蒜给它爆香，下入活蹦乱跳的小龙虾，翻炒变色。汤汁收干，美味的小龙虾就好啦。接着来做楚楚爸爸一直念着要吃的金汤肥牛，再给肥牛焯个水备用。蒜泥炒香，倒入调料和水，煮开后下入肥牛。真香！再来个海鲜桶，冷水下锅，加葱姜蒜去腥，海鲜都煮熟后捞出，放入柠檬青柠小米辣，最后给楚楚星星做个蔬菜卷。美食搞定，楚楚星星出发啦！过来吃东西啦！干杯！